大家好，我是黄养猫。今天的教学影片会继续把剩下的 modifiers 介绍完毕，让大家对常用的 modifiers 有初步的认识，实作时就能应用在建模的流程中。我们接下来要介绍的 modifiers 是 Mirror。回到 modifiers 的视窗，点选 Add Modifier， 再点 Mirror。Mirror 现在看不出任何的效果，但是如果我们进 Tab 里面，沿着 X 轴往旁边拉的话，可以发现左右有近摄的效果。那如果我现在按 Clipping 点选它，再点选 X 轴往内拉，然后再往外拉的话，就可以发现它有点像是被粘住了。但是在 Modifiers 当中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是，我们刚刚是用一整个方块往内拉，让它两边可以粘住的。所以如果我现在按3，进入到面的模式，然后滑鼠中键往前滚动，我们可以看到这两个的交界里面，到 wireframe 可以看比较清楚，这两个的交界中间是还有一个面的，那这个面是要删掉的，所以我们按 X delete faces 把它删除，这样子它才会是一个完整的物件。尤其是如果你未来还会新增更多其他的 modifiers 的话，物件如果看起来怪怪的，第一个要怀疑的是它里面是不是有其他的面还没有被删除。那只要把那个面删除掉之后，它看起来就会变正常了。那在 Mirror 里面非常的好用，例如我现在在这里对它进行编辑 Extrude， 那它会两边同时都有被编辑。也就是说，你只需要做一边就好，不需要做另外一边，另外一边会自动帮你映射过去。那这个最常使用的功能是使用在角色建模上。角色建模，如果我今天要建一个人形的话，人体可以从正中间切成一条线，那它的左右边是对称的。所以我在建模型或是建角色的时候，我只需要建单一的一边，那另外一边 Mirror Modifier 就会自动帮我映射过去，是非常方便的。另外还有一种是，我现在有一个平面，如果想要帮它做成一张很简单的桌子， Shift A 新增 Cube S Shift Z 让它变得比较细，再 SZ 让它拉长，按7到从上往下看的界面， G 把它移动到需要的位置，按1从正面看，拖动 Z 轴把它拖到需要的位置。那这时候我可以使用 Modifiers 帮我建立其他的桌角。我们这边也是到 Modifiers 按 Mirror， 然后这里有一个 Mirror Object， 可以点选它，然后点选你需要以它当正中心的物件。点选它之后，就可以看到这边出现了，它沿着 X 轴帮我们新增了近摄的物件。那这边还有一个 Y 轴，我希望在这边也新增2个物件的话，我就这边也点选 Y， 我们的桌角就做好了。现在点 A X delete 所有的物件， Shift A 新增一个新的 Cube。 接下来我们要介绍的是 Skin Modifier。 Skin Modifier 的意思是帮点和线增加体积，所以我们前面要做的前置动作是新增一个 Cube， 按 Tab 进入 Edit Mode 模式，按1进入点的模式， M Merge at Center 让所有的点都凝聚在正中心的位置，按1到正面的位置， Extrude 按1，再 Extrude， 再 Extrude。 那我们现在就有一个这样子的点加线的物件，按 Tab 回到原本的 Object Mode 模式，这里可以点 Add Modifier， 然后点 Skin， 它就可以帮我们把刚刚做出来的点加线的模式外面往外扩散，增加体积。这个功能非常好用的是，像现在这个样子其实很像 Low Poly 的树，所以它可以制作出树干跟树枝的效果。那按 Tab 进去之后，这个的大小是可以被更改的。它的快捷键是先点一个点，想要修改的点，然后按 Ctrl A， 它就可以变大或是变小。所以这里可以我让它小一点，那在最底下的地方我可以按 Ctrl A 让它变大。如果在 Skin Modifier 的模式底下，左键点选这个点，按 Shift D 新增一个点出来，并且按1去 Extrude 的话，可以看到它这边已经是消失不见，但是我们正中间的 Skin 的效果还在。那我可以点选刚刚新增的点和线，到这里 Mark Root， 点选之后，它就会重新帮它去定义出它的 Skin 效果。我们按 Tab 回到 Object Mode 模式，然后按 X delete。如果我们要帮模型增加厚度的话，那就可以使用到 Solidified Modifier。首先我们在正中间新增 Shift A Mesh
plane， 新增一个平面。那这边 add modifier， 这里有个 solidify， 点选它，然后按点，可以 focus 在我们的物件上。这时候可以看到它变厚了，这边有个厚度，那我可以让它变得更厚，在这里 thickness 增加它的厚度。这个是 solidify， 那我们按 X delete Shift A mesh cube， 新增一个新的 cube 物件，再来到 add modifier。下一个我们要讲的是 subdivision surface， 点选它可以看到物件变圆了。如果我们这边 levels viewport 再继续增加的话，物件会变得更加的圆。那可以看到这边有两个 levels viewport 跟 render 一样 ，viewport 是我们在正中间工作的区域中看见的样子。Render 是它实际上算图的时候算出来的样子。如果这两个数字不一致的话，那你在工作区域中看到，像现在3这个是比较高模，但是实际上算图出来它只会算2而已。所以如果工作区域中看见的物件跟实际上算图出来有落差的话，就要回来 modifier 这边检查。Viewport 跟 Render 两边的数字是不是不一样，或者是这边的 Render 是不是有打开，或者是这里是不是被关起来了，两边都可以检查一下。Subdivision Surface 最大的功用是它会把一个比较硬邦邦的物件让它变得比较 smooth。我们现在到正面的视窗，然后点选这个笔来做笔记。Subdivision Surface 最主要的功能是在任3个点之间原本是平行的，现在让它增加 modifiers。如果我按增加 modifiers 的话，它是让这3个点这边的这个位置可以变得平滑。也就是说，在这里的任3个点，它都可以让它变得平滑。Subdivision surface 也是一个非常常会用到的功能。如果我希望这3个点之间这个位置不要变得那么平滑的话，我可以进入到 Tab Edit Mode 里面 Ctrl R 新增点跟线，让它可以因为点跟线的位置不同而变得不那么平滑。那我也可以新增之后按 Ctrl B， 让它可以有分割两边的线。这里也是可以按 Ctrl R， 然后按 Ctrl B。再来是这个位置按 Ctrl R， 按 Ctrl B， 然后按 Tab 回到 Object 模式，它现在的感觉就有点像是我们使用 Bevel 的样子。那按右键 Shed Smooth 就可以让它的倒角变得平滑。下一个要介绍的是 Wireframe Modifier。我们的 Subdivision Surface 可以先留着，然后到 Add Modifier 这里。Generate 的最底下有一个 Wireframe， 点选它就可以看到它把我们的面都吃掉了，只留下骨架的部分。我们之前有说过 Modifiers 是可以叠加使用的。如果这里我把 Subdivision Surface 的工作视窗的效果关掉的话，可以看到它就只留下我们所有现在最单纯的线。按 Tab 进来可以看到它的线的位置都是我们原本在里面就有的。那如果这边我把 Subdivision Surface 的工作视窗的效果打开的话，那它就会连并把上一个的效果一起加持到下一个效果里面。那在 Modifiers 里面，它可以叠加做使用，同时它在叠加时候的位置也会对最后的成品有所影响。例如我们现在 Subdivision 是放在最上面， Wireframe 是放第2个。如果我把它们两个的位置对调的话，那它的效果就会完全变得不一样。那我们可以再把它对调回来，也就是说它跟 Photoshop 的 Layer 的层级有点类似，最上层的会优先被执行，然后接下来到第2个、第3个、第4个。所以在我们现在这个模型上，它有一个 Subdivision Surface 跟一个 Wireframe。那如果我这个时候 Add Modifier 再帮它加一个 Subdivision Surface 的话，它就会出现更不一样的效果。那我们先按 X 把它 delete 掉。最后一个要介绍是 Displacement。我们先按 Shift A 新增一个 Plane， 按 Tab 进入 Edit Mode 模式，右键 Subdivide， 然后左下角可以点开。我们现在 Subdivide 它有点被挡住，但我们现在 Subdivide 的 Number of Cuts 是1。我们可以直接点它，然后输入我们想要的数字，例如我可能想要20，按 Enter， 那它就可以直接帮我们新增到想要的数字，或者是直接在上面左右键去做拖拉。
那它这边的最大上限是20，但是我们可以全选按右键 Subdivide 再 Divide 一次，它又可以重新的被切割。现在按 Tab 回到 Object 模式，这里 Add Modifier， 我们可以点选 Displacement， 点选之后可以发现它有点浮空，那我们这边按 New， 它又回到了底下的位置。这个地方有一个有点像2个药丸摆在一起的 icon， 可以点选它，那它就会直接把我们带到这里的模式，这个模式叫做 Textual Properties， 它会直接把我们带到这边。那这里的 Type Image or Movie， 但我们现在没有要用任何的相片，所以把它点开来，直接点选 Clouds， 就可以发现它出现了上下凹凸不平的效果。那这个就是 Displacement 会让物件产生的效果。底下有一些设定可以让它变得比较不一样，像是 Size 可以决定它的大小， Depth 可以决定它的深度。我们可以回到 Modifier 的 Tab， 这里我觉得它的效果太过于明显，凹凸太明显，如果我想要减少它的明显的感觉的话，我可以到这里 Strength， 就是它的强度，可以让它变得更小一点，可能只有一点点，然后再按右键 Shade Smooth， 点选它，那它就可以变得平滑，有点像是表面轻微的凹凸不平的样子。如果我想要取消这个 Modifier 的话，我可以滑鼠移到这边的叉叉，点选就可以把它关掉。那我们现在按 Ctrl+Z 回到上一动。需要注意的是，如果我现在按 Tab 进入 Edit Mode 的模式，我想要 Apply 这个效果的话，可以到这边点选下箭头，那可以看到这里是反灰不让我们点选的。主要的原因是，如果我想要 apply 的话，我必须要回到 Object 模式，按 Tab 回来，然后才能够去点选 Apply。Apply 是没有办法在 Edit Mode 的模式去做点选的。今天的教学影片介绍了 Mirror、Skin、Solidify、Wireframe 和 Displacement， 大家记得要把 Blender 点开来跟着实做一遍哦。我们在下个教学中会开始帮小屋建模。感谢大家今天的观看，我们下个教学见，拜拜。